总在刹那间有一些了解，说过的话不可能会实现，就在一转眼发现你的脸已经陌生，不会再像从前。这是第2代，这是第3代，这是第4代，这是第5代全新升级的 QQ 音箱，能听歌能唱歌，自带修音美音。那你这在哪才能买？想要啊？点这里，还有2只新款麦克风哦。